先，我觉得你可以闭上眼睛，然后你就想一下你变装的时候的那个样子，感觉到那个心里的女人 ，OK？ 然后张开眼睛，你可能很紧张，你可能觉得哦，我没有心里的女人，没关系，这是一种表演，就是你做 drag 的时候，你可能没有自信，你可能找不到那个心里的女人，没有关系，你就是你觉得她是什么样子的东西，你就让她出来。跟这个非常专业、非常专业的一个 drag queen 有没有？你先自我介绍好不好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尤兰达美苏啦。嗨，尤兰达是不是尤兰达？我跟你说，你真的比一般女生还更漂亮哎。还好啦，就是 比一般女生漂亮不敢讲，但比他们高是真的。你真的很高。我想问一下，你做这个东西做多久？是大概2016年开始，大概4年了。4年而已啊，那你就是用4年的时间来学会要怎么化妆啊，要怎么弄头发。对，你有特别去上课吗？还好，因为我原本就是学化妆的。哦，是哦，你本来就是学化妆的哦。我先跟你说我的名字好不好？好啊，我的名字叫做 Dolly D Cups。Dolly D Cups， 你确定只有 D Cup 而已吗？应该没有吧？妈的，只有这 D 吗？没有啊，好啊，我应该是要改 Dolly F Cup 这样。F 对啊，对啊。还有还有，不要这样。那你觉得我今天画的怎么样？就是我第一次哦。你自己画的吗？没有。没有吗？那我觉得你很适合。是吗？是吗？真的，这是我第一次做 drag。啊，真的吗？对啊，但是我们要准备表演，我真的有一点紧张。你等一下就要表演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有什么意见可以给我吗？你就是多喝一点红酒吗？多喝一点，你就会很进入状况。来，多喝一点，赶快先喝。你看他已经在喝了。做我的准备。对啊，对啊。好啊，出去的时候就是把它当做一个。就是一个表演，就是好玩，是不是？好玩，然后就是因为你平常在唱歌，我知道。啊，对对对。当做你自己在唱歌的感觉。就这样子而已。就是那个歌手。啊，是啊。那我想问一下，这个会影响你到你原本的工作吗？不会耶，因为时间差很多啊，我们从晚上。我下班过来很方便。那你做变装皇后之后啊，你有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？比如说你在外面这样子走路，有人在看到你，想说就是直接骂你，或者是说什么不好的话吗？其实没有哎，都没有，都是遇到喜欢的人。是啊。蛮幸运的，那是因为太漂亮，也是有可能。没有啦，没有没有没有。好啊，谢谢尤兰达，谢谢。好，我很期待你等一下的表演。好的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怎么称呼你？你好，我是 Kimi Masura。Kimi Masura， 我是 Tina。Tina， Tina， Stop。啊 ，Stop。Talk， Talk， Tina Talk。要 Talk 吗？是挡起来的那个 Talk 吗？对。检查一下，没有 Talk 好。你变装皇后是做多久？一年。对，我不算很资深的话。哦，那会让你吸引到这个想要做变装后是什么原因？因为漂亮啊，大家都爱漂亮的，因为美啊。那在这个，你又觉得最困难的或最需要克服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我觉得最需要克服的是你需要找到你想要的是什么，找到你心里的女生。应该说，比如说你在准备表演的时候，你要想说我要做什么样的表演，我脑中要有画面，我要知道我要的是什么。我觉得这是重要，因为你知道你要什么，你的变装的样子会呈现，表演会呈现，个性会说话。所以我觉得知道自己要什么是很重要的。你要自己就是去了解你自己，然后知道你想要表演什么，对，以及你想要的装扮啊、样子啊，你知道你要什么的话，那些画面都会很清楚。因为我是处女嘛，我是第一次做这个，谢谢 Virgin 啊，我是处女嘛，就是我今天的是可以评分一下，评分吗？
我觉得如果是第一次来讲，我会给你70分。哦，70分。对。那这些缺点需要做什么进步啊、改进啊、改善的？因为我是喜欢像女生的样子，所以对我来说这个太男性化。可能要穿衣服把肌肉挡起来。对呢。那衣服的部分，因为乍一看就是胸肌啊，就不像女生。但是那是以我的标准，如果你想要做的是这个样子的话，那我觉得分数就很高哦。所以看是以哪一个方面，如果是我以我这个比较男生性的，就是可以的。我觉得如果这是你要的，我自己觉得蛮漂亮啊，我蛮喜欢今天的。如果你已经做到你想要的，你知道你自己是什么样子，那就是100分。然后就是要把这个带出来，然后给大家看。对，好，来等一下，我们还是要加油一下，加油啊！下课是你表演。老师，我们要准备上台，我们两个超级紧张，超紧张。对，你现在有什么意见可以给我们吗？什么建议吗？对，我建议你们上台的时候完全就是玩得开心，因为 drag 就是要玩得开心，没有更重要的事情。对，要对，就是玩得自己玩得开心，然后帮自己观众朋友玩得开心。对，因为这个是娱乐给他们啊。对对 如果怕不好看呢，什么的，找心里的那个女生。没错没错，你都知道了，这个是给他们，不要在乎你自己，这个是要让大家很开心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你，我们要加油。谢谢，加油加油。有陪我们来玩啊，
教我们要怎么走路啊，也要怎么表演啊，也要怎么化妆。对，阿瑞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还有，我们要谢谢我们的化妆师 ，Kiko 在哪里？除了要帮我们化妆之外，他还要帮我们弄这些很丑的衣服哈。因为我要说实话，因为我节目没有预算啊，因为你们都没有再帮我按赞啊。多可怜啊！所以没关系，你今天回家可以按赞，好不好？就是要这样嘛，就是要这样。我们要谢谢我们的摄影师，在这边很可爱的一个女生 ，Vicky。我想问一下马丁你也不知道这件事情哈，如果你觉得我们两个班的 OK， 因为虽然这是我们第一次哈，大家都知道这是我们第一次班女装，如果你觉得我们这样可以的话，可以再一次掌声鼓励一下给我们吗？那如果你想要看马丁再这样子办，再一次掌声鼓励一下给马丁。是好不好？好像有一点多了。好，没关系的，我们要感谢我们这边得力的这一家店啊，就是我们在这边，还有我们要感谢最重要的人啊。啊，没有，还有我们要先感谢我们所有今天的 drag queen， 好不好啊？你们表演很好，有蓝的哈 ，Ellery， 还有 Kimmy， 还有你今天没有表演是不是？那你滚在后面去了啦。When I get the microphone, my shit is real, right? I ain't playing with you, snacks, man. This shit, what I do here is real, for real, but anyway. I swear I get a t-shirt now. Anyways.我们要谢谢我们最重要的人，就是我们所有观众朋友，所以给自己的掌声鼓励一下。老师我好累，你做的超好的，大家玩得很开心，大家真的很嗨。你根本没有跟我说表演就是这么累，而且我相信刚刚那个因为杜丽最会的就是赚钱嘛，但是我自己刚刚发现说你要去拿他们的钱，你根本就看不到，就那些灯啊什么的，你都光了，你看不到啊，你没有赚到什么钱啊，你有赚到钱吗？我要赚到钱，那是我100，你100而已啊，我至少700，哇塞，我都没有看到他们的钱。那我觉得我们两个都烧了很多钱呢。哎呦，对，我表演的时候我一直跳什么的，我觉得自己很好看，但是有一些那个汗泪就是跑到我眼睛里面，然后眼睛就很酸，然后一边表演一直根本看不到谁在拿钱，谁没有了。而且又因为是高跟鞋嘛，其实高跟鞋没有那么简单喽，走路真的会。对，我不是跟你们说有低一点的比较好。对，真的比较好动。那你很过分啊！你给安排那些高跟很高很高，是我们以上我们就爱漂亮嘛，我们爱美。选的鞋很高的。对啊，因为我们爱漂亮啊，谁不爱漂亮？越高越漂亮，是不是？但是越难跳。对，真的哦，很难。没关系。说真的，就是。现在辛苦了，就是累了。现在我可以收工了吧？我都上课完了，我都表演完了。Tina 累了 ，Tina 现在要休息。我自己觉得我们两个都做得不错。然后，但是我们应该是要先问老师，先问老师，如果满分10分，你会给我大理 D Cups 还有 Tina Tuck 几分？8跟7，很棒，恭喜，谢谢谢谢大家，希望大家今天看到我们五一日体。变装皇后，对，做业界的。Drag Queen Race， 我希望大家都是玩得很开心，看得很开心。那你要记得订阅我的频率，还有按赞，还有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订阅他的频道。哦，对对对，我们在下面这边，我们在下面一定会留言给他，是不是？那谢谢，再一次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拜拜。